好，我们就接着上一次把它介绍的，这上次介绍的位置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图像啊，原则上就是你如果是设计黑色图像，但是你要考虑到白色图像，所以它加起来就变成一个黑色的图像是什么图像？所以它白色会有2个图案。那如果说你够厉害的话，应该是这边一个图像，这边一个图像，这边如果你有办法再设计一个图像，就变成3个图像，然后还加中间这个图像啊。但是上一次我们提到的，那也就是说，希望你用单一颜色把它进行。那我们接下来最后的学习单的最后两个啊，今天要上彩色。那等一下老师会给各位那个有颜色的笔，好不好？那这个是没有颜色的啊。如果要你给它上颜色的话，请问你会帮梳子上什么颜色？黑色。你会帮梳子上什么颜色？红色。为什么要等我离开之后你才要讲？红色、蓝色，那你不会红色吗？红色。红色啊，那个为什么要讲红色？肖老师，蓝色。为什么你喜欢蓝色？颜色。你也喜欢蓝色？说你们2个属性搞不好一样。那8号你喜欢什么颜色？绿色啊。我喜欢颜色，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。我喜欢七彩颜色，但是如果只能选一个颜色的话，我应该选黄色。但黄色我不会全部都涂，我可能涂其中一块。这个也是，这个你会想到什么东西？这应该是麦当劳薯条对不对？请问一下麦当劳薯条这是什么颜色？绿色、红色。红色跟黄色，谢谢。8号蛮敏锐的哦。有同学刚刚听到一个声音说绿色，请问薯条装在绿色盒子上你敢吃吗？来问一下那个10号，那什么颜色你敢吃？薯条黑。啊？我说，为什么薯条装在红色盒子上你会觉得很想吃呢？番茄酱。黑掉的。为什么它不设计橘色或设计黄色？帅气。因为薯条是金黄色颜色，而且偏什么？偏一点点红色、橘色，然后这个刚好是用红色去衬托，它看起来就会比较怎样？鲜艳饱。这个白色跟黑色。我喜欢黑色。你喜欢黑色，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发现黑色比较有神秘感的。因为它比较白。它比较白。什么？这个回答蛮神奇的。老师，因为黑色比较白。那应该说皮肤比较白。对不对？老师，我喜欢这个白色，因为这个白色比较黑。是人。哦，是人哦，对。那你可以发现，经过衬托之后，肤色比较白，是肤色比较黑，所以要讲那个。你要讲准确好不好？现在学生蛮特别的。不是啊，啊，我误会你的意思了。我记得前几天我也跟学生讲说，同学一起来学校，老师我早上吃汉堡。你们下礼拜不是考试吗？我昨天吃了鱼丸汤，非常好吃。就是这样答非所问这样。没有了，刚刚同学讲的意思是说，因为黑色衬托出白色的那个身躯啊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好，这边有四个区块，那你可以发现这个颜色比较偏向灰色，这个颜色比较偏向什么颜色？咖啡色，左边就黑色，右下角这个是绿色。你可以发现这像眼睛又像牛奶罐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发现它非常特别。也就是说，你接下来设计这个图案，请你要给它上一点颜色，好不好？然后就像这样子，你这个商标设计出来之后，请你给它上一点颜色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然后这个是那个双手的，请你给它上一点颜色。然后我们上完单一颜色之后，这个也是单一颜色了，所以你可以发现单一颜色像这样子。但是在右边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希望你变成多种颜色，然后你要设计3个颜色以上。那你可以发现中间它是黑色，旁边它是什么颜色？蓝色。那这个是回收标志，所以它要回色，所以要选择绿色，因为跟绿色环保有关哦。然后你可以发现就是说，我今天如果设计出其他颜色，我想要
要多一点颜色，像这个绿色，但是它有其他颜色，浅绿跟深绿。那现在就是说，你可不可以根据刚刚的概念，等于是把上了单一颜色之后，再请你给它上3个颜色，这是我们今天要做的，这样清楚吗？那这边是有一些错觉图案，也就是颜色你不一定要全部涂哦，但是是单色的。所以你注意看一下，你看到白色它是一个图案，黑色它也是一个图案哦。那当你看到那个圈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不管你看到哪一个点，那个点特别白，而其他算是有点像黑点啊，这有错觉的效果。那这个也是单色的形状。那为什么给各位看这些？就是说你设计出来的图案，它可不可以就是简单一个图案？但是这些图案都是你既有的概念，你设计出来的东西是属于主的图案。像这个你知道剪刀，这个代表什么？这个如果在30年前，人家不知道这什么意思。但30年前，左边跟右边这2个符号是知道的。那这是脚踏车，脚踏车在很早之前就有了。一字。那这个是错觉图像，黑色图案跟白色图案，但是它用了什么紫色？那也就是说，请你去思考一下你设计出来的图案。那像这里是这狗的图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发现，狗的图案它复杂很多，这是错觉，但是要请各位设计这个可能比较难，所以就跟各位讲一下啊。那这个也是图案的错觉，但是它是用线条，它是用铁丝折出来，然后拍下去。你如果不知道的话，你还以为这是用线条画，不是，它是用铁丝折好之后拍起来。所以它的这个作品是立体感，它是有深度的，这样清楚吗？好，我们下次应该来做这个活动。太难了。那这是那个普普艺术的作品，也就是说，它除了错觉之外，它的图像你可以发现从大慢慢变到小，所以就是说你上颜色不一定要整个把它涂成同一个颜色，你可以把颜色怎样？斑马。不是斑马。你可以把颜色怎样？斑马。你要让我回忆起那个学生。上次我以前带一个学生，他就说老师我早上迟到。我觉得长得很像。真的啊。我也知道迟到超过时间，我说你为什么迟到？他说他搭火车所以迟到。那到底是什么缘故？是火车误点吗？他说不是，他说火车绕累。火车绕累，火车绕累。哎，那我就说，那这就没办法骑了。他说对，因为火车是用骑的，我才知道火车可以绕累的。好，这样清楚吗？好，这个是另外一个艺术家，他用的概念就是说，他把纸张割好之后把它摊开，它就变成这个形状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接下来的部分啊，请允许我用那个白板再把它讲一次好不好？因为你可能忘记这个概念了，所以我就快速的再把它讲一下，可以吗？请问我们这次的主题是什么？哇，完全没有理我。好，多重视角。我差点写成多视重角。好，多重视角一开始我们讲过了，所以我们就不再多说哈。就是说你会用不同的视角去看待这件作品。那原则上我们一开始不是有3个吗？对不对？这个我再跟各位快速讲一下。中间这个地方就是职业，也就是说你想到什么职业呢？请你把各种不同的职业写出来，这个没问题吧？讲清楚吗？然后再请你把它分成男生女生的职业，这个应该也不会很难吧？也就是说你分好就分到这边，这边开始就请你把它的职业呢分成图案。假如说你觉得这个图案是这个职业是什么图案，你就把它画过来哦。假如说我想到了男生，我想到工人，然后我想到一个铁锤，这个铁锤就是这个符号，这样会不会？这样清楚吧？这上一次讲的，然后再根据上一次讲的这些图案里面啊，请你挑出3个图案，把它集合成一个图案。这个上次有介绍过，对不对？这个清楚吧？然后这个图案呢，再请你把它设计过来之后，请你给它上黑色跟白色，黑色的颜色，这个没问题吧？然后今天的应该不会很难说，我会留一些时间给各位，请你再根据这个图案移过来之后，请你给它上彩色，但这个彩色呢是单一颜色，是单色没问题吧？然后这个图案移过来的时候，请你给它上
一样是彩色，可是这个图案是什么？是几种彩色？对，蛮多颜色，3种颜色以上，好不好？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这是今天要请各位把它完成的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剩下的时间就给各位了，好不好？那摄影机你可以帮我录。